大家好，我是薄荷。许多家庭喜欢买一大块的猪肉，将它们放进冰箱进行冷冻，吃的时候再拿出来。但猪肉不能长时间的保存在冰箱中，如果超过这个时间呢，最好扔掉。猪肉分两种。一种呢是冷冻肉，取出猪肉后将在冰箱中存放一段时间，然后再出售给市场。另一种呢就是未经过灭菌处理的猪肉。保存时间。如果您购买冷冻肉呢，通常可以在冰箱中存放3个月。如果您购买新鲜的猪肉呢，保存最好不要超过1个月。长时间冷冻的猪肉颜色呢会发生变化，质量也会发生变化。长时间吃这种猪肉会加速人们衰老，并影响您的健康。所以猪肉不要在冰箱存放太久。要注重自己的保养，吃一些营养丰富的食物很有必要。平时多吃3种蔬菜，能够让你更加年轻漂亮。蕨里红是一种常见的蔬菜，含有丰富的铁、钾、锌等微量元素。女性常吃不仅能够有效强健体质，还能帮助排出子宫中的毒素，滋养子宫，预防妇科疾病。胡萝卜是餐桌比较常见的蔬菜，还有丰富的营养物质，能有效提高免疫力，增强体质，预防疾病，还能够改善中气不足、食欲不振、营养不良等问题。黄瓜含有大量的维生素，可以有效的促进肠胃蠕动，帮助排便、排毒，预防便秘。还有丰富的维生素 E， 能够有效抗衰老、美白皮肤，提高睡眠质量。菊花茶可以起到消炎的功效，没事也可以适当服用一些。好了，最近新型冠状病毒肺炎扩散的速度非常快，所以大家可以在平时自我检测一下，如有以下症状，应及时就诊：发烧、低热为主。咳嗽乏力，会逐渐出现呼吸困难，严重的还会出现呼吸窘迫症。少数人也有鼻塞、流鼻涕和腹泻的症状。有些人仅是发烧或是轻微乏累的表现。但是如果接触过可疑人员有任何的呼吸道不适症状，都需要时刻警惕，进行自我隔离，一定要及时就诊。同时注意手口卫生，出门时一定要佩戴口罩。随着年龄不同，引发的症状也有不同。在新生儿和幼儿身上，冠状病毒往往导致婴儿肠道感染，可能会出现发烧、不吃饭、呕吐或腹泻等。在大一些的儿童或是成人身上，常常会引起呼吸道感染。还在蔓延，加强个人防护的同时，家里消毒通风也必不可少。那么在这段期间，如何在家里正确的消毒呢？表面消毒可以选择8次消毒液或是75度酒精消毒，手部尽量选择碘伏或速干消毒剂。平时以开窗通风为主，每日开窗通风2到3次，每次30分钟，注意人员保暖。建议用碘伏或速干洗手消毒剂擦拭。日常消毒餐具，我们建议煮沸消毒15分钟之后，再用清水洗净进行消毒。像卫生间可用消毒剂擦拭消毒，门把手、水龙头经常触摸的地方也要进行消毒。卫生用具应按照房间分区专用，避免交叉感染。浸泡消毒后，用清水冲洗干净、晾干。疫情期间，每个人都要做好自我防护，减少外出工作。那么，你知道疫情期间如何做好家庭清洁消毒吗？提前准备75度的医用酒精。稀释后去擦拭家里的地面和家具，能够很好的做好家庭清洁工作。疫情期间，家里的孩子玩具和用品要用消毒水进行消毒，餐具要煮沸30分钟之后再使用，要用酒精喷洒或擦拭，能够很好的做好家庭清洁消毒工作。外出回来买回来的东西，首先要用清水洗一遍。可以用消毒液、酒精消毒物品进行2次消毒。在给孩子玩大人手机时，家长要先用酒精擦拭进行消毒后，再让孩子接触。平时在家里做饭烹饪时，要把食物高温彻底煮熟、煮透后再使用，这样能够大大降低被感染的。黄体酮是女性体内一种重要的物质，黄体酮分泌不足，衰老的速度会很快，还会引发各种妇科疾病。平时需要多吃这3样来补充黄体酮。柿饼是很多人都爱吃的，女性常吃可以保护子宫和卵巢健康，增加体内的黄体酮，让皮肤更加白嫩，更显年轻，还能增进食欲，促进排便，暖宫排毒。但是脾胃虚寒的人尽量要少吃，平时可以喝一些柠檬蜂蜜水，让皮肤更加白皙嫩滑有弹性。
柠檬本身含有大量的黄体酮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让乳腺血液更加畅通，远离增生、抗衰老。牛油果中含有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，能够促进女人雌激素的分泌。坚持吃牛油果能达到体内的激素平衡，还能帮助排毒养颜，更易显年轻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